大家好，这里是我们这三款小红兔香囊的修复缝合视频。我们这三款的缝合形式相同，我们需要先来缝合我们的耳朵部分，再来缝合我们的主体。大家这里呢一定要将我们的图案全部缝好之后呢，我们再来进行裁剪。缝制我们这一款的亲们，大家要注意，我们先来裁剪耳朵的部分。我们背面这里呢先不要进行裁剪，我们先裁剪耳朵，先来根据我们视频中包边的制作方法，先来将耳朵包边制作完成。耳朵上方这里的图案呢，大家要先进行缝制。接下来呢，我们需要沿着给大家印制的外圈实线来进行裁剪。我们这里呢可以先将一组耳朵裁剪下来，我们将耳朵呢对齐，接着我们需要来进行缝合。我们需要将针从两层布料的中间位置穿针，向外穿针，这样可以将我们打结位置藏在我们的布料里面。接着沿着我们两条实线的内部缝制一圈进行固定，这里大家使用一股线两股线都是可以的。我们用平针法将两层布料缝制在一起。耳朵这里呢是不需要进行粘连的，所以呢我们可以直接全部给它缝合在一起，不需要留我们的翻口位置。这里呢我们的缝合线颜色随机，大家可以使用任意颜色线来进行缝合。之后包边过程中呢，我们会将这个线给盖起来，是不影响整体美观性的。这里呢我们不需要打结，我们直接将针穿到我们布料中间断线即可。接着呢我们需要修剪一下边缘，修剪一下边缘之后，我们根据每个产品所对应要缝合的包边颜色线来取对应颜色线来进行包边的制作。包边这里呢我们需要抽取两根线来进行缝合。接着呢我们从绣线中取出对应颜色线，我们抽取两根之后对折穿过我们的针孔，在机位位置这里进行打结。每一款产品所对应的包边颜色线不同，大家需要根据说明书来取对应颜色线来进行制作。我们这里的包边方法和我们这一种要前要塞棉的这一款制作方法相同。首先呢我们需要先将针从两层布料的中间位置向外穿针，进行我们的藏线，把我们线头藏在里面。接着呢我们再将针移动到对面，我们从对面向外穿针，紧挨着我们上一针出针的位置将针向外穿出来。这里要注意，我们的线圈快要收到结尾的时候呢，我们需要用针挑一下我们的线圈，将我们的四根线保持平整，然后呢我们再慢慢将线圈收紧，这样呢制作出来的成品边缘会更加的圆滑。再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接下来的包边的每一针都要紧挨着上一针的针目，正反面都是。这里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用拇指和食指捏住我们的绣布，我们将针上的这根线搭在我们食指的上方，用我们的中指摁住我们的这根线，接着我们再将针穿到我们刚刚的线圈，我们将食指慢慢的向上挑，我们的线圈就会缩小。我们在挑线的同时，我们用针将线并齐，然后慢慢缩紧。再给大家演示一下，
这里呢，我们的一根线缝制到结尾之后，我们需要进行藏线。藏线这里呢，我们只需要将我们的针穿过已经缝制好的线圈当中，将针穿过，将线抽出，直接用剪刀将线的位置剪断。接着呢，我们用外曲线继续向下缝制就可以了。接下来呢，我们将新的绣线画好之后，我们再将针从刚刚结尾位置这里再次穿针。我们接着向下动作。这里呢，我们的一只耳朵就固定好了，就包制完成了。我们的另外一只耳朵呢，大家就使用同样的方法来进行缝合以及包边就可以了，就给大家重复讲解了。我们制作这一款的亲们呢，我们这里将耳朵缝制好之后呢，我来教大家一下如何来固定我们的耳朵。这里我们实际的耳朵是这两个耳朵，这里我使用这个来给大家演示，只是演示制作方法。我们这里同样需要取出我们的透明线和我们的细针，我们需要将透明线穿过针后用对折，在结尾位置这里进行打结。我们从定位点的位置将针向上穿过来，接着再将我们的耳朵穿上来，将耳朵固定在上方。接着我们需要取出我们的桂花还有我们的小珠子，两边耳朵所对应的颜色不同，大家需要区分一下。我们这边呢是黄色的，这边是粉色的，这里我使用这个来给大家演示。我们先将针从花朵的下方位置穿上来，接着再取出我们的小黄珠，将针穿过小黄珠的底部，再将我们的针从花朵中间穿过去，一直穿到我们胸部的背面，将我们的珠子固定住。接着呢，另外一边大家使用同样的方法来进行固定，就给大家重复演示了。我们的这一款呢，需要将耳朵固定完成之后，我们再来进行接下来主体的裁剪以及缝合和包边的制作。这里呢，我们将主体裁剪完成后呢，我们需要先来固定我们的项链绳。我们每一款的上方这里呢，都会有一个定位点，我们就要将项链绳放在我们定位点的这个地方，开始穿针缝合。我们要将针从两层布料的中间位置向外穿出，这样可以将我们线头藏在我们的袖布里面。接着，我们需要从两条实线的中间位置这里开始缝合。这里呢，我们的缝合线颜色随机，因为我们之后包边的时候会将我们这个线给覆盖住，不会影响我们整体观。我们这里能缝制到我们定位点的时候，我们需要取出每一款所对应的项链绳。这里呢，我的项链绳的颜色随机，款式随机，大家只需要参考我的制作方法来进行固定就可以了。我们的这些款式呢，会用到细的项链绳，每一款对应的项链绳是不同的。我们将项链绳的底部位置放置在定位位置上方，放置在两层布料的中间，用布料夹住。接着，我们的针缝合的时候就将我们的项链绳一起进行固定。项链绳固定好之后呢，我们再继续向下缝合。我们这里呢，一直要缝合到我们另一端开口位置这里。制作扁平款的亲们，我们就可以不用预留翻口，直接缝到顶部位置就可以了。缝制到结尾之后呢，我们直接将针从我们布料中间位置这里穿出来就可以了，不需要进行打结。之后我们用剪刀将线剪断。接下来呢，我们需要取出每一款所对应的包边颜色线来进行缝合。我们接下来呢，需要从线圈中抽取两根对折穿过之后变成四股线，我们要用四股线来缝合我们的包边。我们在缝合之前也可以使用出剪刀来修剪一下边缘。接下来呢，我们将线准备好之后，我们来使用缝合。我们这里呢，如果预留了翻口，我们就需要从翻口的一端来进行缝合。我们像这种片状的，我们就可以从任意一点来进行缝合。我们需要将针从两层布料的中间位置向外穿针，将打结位置藏在两层布料的中间，接着将线移动到对面，我们从对面对应位置向另外一边穿针，穿针位置要在我们上一针出针位置的旁边穿针，平着我们将针穿过来。我们接下来的包边呢，需要一针挨着一针来进行制作。这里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手法，我们需要用食指和拇指将我们的布料捏紧，将线抽出，
将我们的绣线搭在食指的上方。接着我们用中指轻轻的按压住我们的线，上方这里呢有一个线圈，我们需要用针穿过线圈，将我们的线顺直，将四根线保持平整。然后呢，我们用中指用食指向上挑线，中指压住我们的线，食指慢慢向上挑线，然后我们的针慢慢向下放，我们的四根线就会保持平整的状态，慢慢的收进去。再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将针呢从线圈的旁边位置穿针，前后我们都需要在相邻的位置上穿针。用手捏住我们的布料，将线呢搭在我们的食指上方，中指轻轻的摁住线，将针穿过预留的线圈。我们将线弄平整以后，用食指慢慢向上挑线，将我们的线圈慢慢放下去。这样就是我们的包边方法，这样包出来的边呢边缘会更加圆滑一些。我们使用同样的方法一直向下包边。这里呢，我们一根线包织到结尾之后，我们需要藏线。藏线，我们只需要将针穿过已经缝制好的线圈当中，接着用剪刀将线剪断。接下来呢，我们另外取线继续向下缝制就可以了。接下来呢，我们另外取线，我们继续从我们刚刚藏针的地方，这里我们再次穿针，将线头位置藏在两层布料的中间。接着我们继续向下进行包边的制作。这里呢，我们缝制到我们项链绳的部分了之后呢，我们需要将针穿过我们的项链绳，将项链绳一起进行包制。穿透我们项链绳，穿到边位置，去进行包边的制作。
接下来呢，我们再去除两股线，我们这里要来固定我们的耳朵，我们可以直接将我们的针从定位点的位置直接穿过去。我们的打结位置会放在这个地方，之后呢，我们将耳朵捏上去之后，我们的定位点就会被盖起来，不会影响到整体美观。这里呢，我们直接穿过来之后，我们在耳朵上方位置这个地方穿针，将耳朵固定在上方。接着呢，我们再从旁边一小点的地方，我们把它穿到固定，这样呢，我们一个耳朵就固定好了。另外一个耳朵大家就喜欢方法固定，固定完成之后，我们的这个线结位置就会被覆盖在里面。长线呢，我们也可以直接从背面挑起我们包边的线，给大家演示一下。这里呢，假设我已经将耳朵固定好了，我们可以从中间位置这里将针向外抽出，接着呢，挑一小部分的绣线，将线进行打结。打结以后，我们可以直接将针藏在我们已经缝制好的线圈当中，直接将针抽出，用剪刀加线线的，这样我们的耳朵就固定好了。接下来呢，再来教大家一下我们项链绳上方这个珠子如何进行固定。我们这里的这几款呢，固定方法相同。接下来呢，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需要取出两股线，我们需要将针从项链绳上方这里穿过来，再将我们的针从绣线的中间位置穿过来，将我们的线和项链绳固定在一起。接着再穿上我们的这一颗珠子，我们将它移动到我们项链绳中间位置就可以了。这样我们的珠子固定好了。固定完成之后，我们直接将线解开，将针取下来。接下来呢，再来教大家我们这里尾巴的固定方法。我们只有这两款的尾巴呢需要固定在我们的侧面，这一款我们在缝制的时候呢就已经固定在我们绣布上了，所以我们就不需要进行二次固定。下面呢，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尾巴的制作。这里呢，我们同样需要取出我们的两股线，取出我们包边颜色线。我们这里呢，先找到我们想要固定的位置，我们需要将线在这位置打结之后呢，我们从我们已经缝制好的线圈里向外穿针。将针向外穿出。打结位置呢，我们可以给它向里拉一下，打结位置就收进去了。如果我们拉不动的话也是没有关系的，我们固定好之后，我们直接将线从位置剪断就可以了。将线藏进来之后呢，我们来固定缝制上我们的尾巴，直接将尾巴在线圈上进行来回的进行固定，这样尾巴就固定好了。大家如果觉得不是很牢固的话，我们还可以再固定一次。这里呢就给大家演示了，我们这里固定完成之后，同样直接将针从我们已经缝制好的线圈里向外穿针进行藏线，然后呢线头位置用剪刀给它剪断，开头如果我们的线结没有藏好的话，这里我们也可以直接将那个线结给剪断就可以了，这样尾巴就固定好了。下面呢，再来教大家我们这里流苏的固定。我们这里的流苏，其他的两款是没有下方这里的配件部分的，我们只需要来固定上对应的流苏。我们的这一款铃兰兔呢，是有我们铃兰配件的。下面呢，会来给大家演示。我们这里的下方的珠子搭配，中间是一颗很大的珠子，白色的珠子，下方是一颗较大的珠子，上方是一颗小的珠子，每一款都是同样的搭配方式，小、大、中。接下来呢，我们需要取出我们的细针，接着我们再取出我们包边颜色线。我们需要抽出一根线来对折穿过针孔，变成两股。这里呢，我们首先要来固定上我们的流苏。这里两边的流苏制作方法相同，这又是一边来给大家演示。我们接着这里的线结打好之后，我们可以用剪刀将线头位置给它剪掉，只保留我们线结的部分。接下来呢，我们需要取出对应的流苏。我们这里呢，这一款的流苏和我们这款流苏有所不同，大家就取对应的流苏来使用即可，固定方法都是相同的。接着呢，我们需要先将我们的针从流苏上方这里的线头位置里穿过来，再将我们的针从绣线中间位置穿过，将我们的绣线和我们的流苏固定在一起。接着我们需要取出对应的珠子，我们先穿上一颗中号的珠子，我们从下向上来穿刺，穿上我们的透明白珠，接着再穿上我们的小珠子，这样我们的流苏上方就完成了。接着我们再将它与我们的与我们的整体来进行固定。我们可以直接将流苏穿上来，接着再从我们的珠子当中再穿回去，穿到下方位置，这样我们的流苏就固定好了。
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直接在下方位置这里进行打结，我们调齐小部分的缺陷，交织车扣。接着呢，我们再调齐一下部分的缺陷，在这个位置进行打结。打好结之后，我们直接将针从流苏的中间穿出来，并且拉向线剪刀，这样我们的流苏就制作好了。这里呢，我们其他款的缝制其他款的机能到这里，我们的整体就全部制作完成了。我们的这一款呢，流苏上还要再固定我们的小铃铛部分。我们接下来呢，继续来固定上方的小铃铛。这里同样我们是取两股线，我们在这个位置这里进行打结。线口位置我们用剪刀将其剪断。接下来呢，我们需要将针从流苏的上方向下穿过，从这个地方将针向外穿出来。打结位置呢，我们拉紧一下就会藏在我们的流苏里面。接下来呢，我们来穿至上方的珠子。这里呢，我们这个小挂件是不会响的，我们的铃兰这个小挂件是不会响的。我们接下来呢，要从上到下来穿上我们的珠子。我们先穿上五颗白色的小珠子，一颗蓝色小珠子，下方再穿上一颗白色小珠。这样呢，我们上方的小珠子就固定好了。接下来呢，我们再取出铃兰，我们从铃兰的上方位置这里向下穿针。接着呢，我们这一款再取出一个最小的这个蓝色珠子，我们放置在铃兰下方，我们将针穿过这颗珠子。接下来呢，我们需要从这颗蓝色珠子的外部向铃兰的内部这里穿针，将针再穿回我们上方这里的七颗小珠子。大家这里呢，不要拉得太紧。将针穿上来之后呢，我们需要在上方位置这里进行藏线打结，这样呢，我们的几颗铃兰就会被我们的这个小篮球固定在上方。我们直接将针穿到流苏里面，从流苏里边来回的穿至几圈，注意不要拉得太紧，太紧我们的这个小珠子就不能动了。将针移动到上方位置，挑一小部分的线头进行打结。打好结之后，我们再次的将针从流苏的任意地方穿出，将线剪断，这样呢，我们的这一组小配线就制作好了。另外一边大家使用同样的方法来进行缝制，就给大家重复演示了。